布地奈德长期使用到底会不会有副作用？可能你或者家里人正在用这个药，比如哮喘、慢性鼻炎，用着用着就会想，这药天天喷，时间长了会不会伤身体？会不会有什么看不见的副作用？今天我就跟大家把这个事情掰开揉碎了讲一讲，不夸大风险，也不藏着它的注意事项，让大家心里面有个底。首先我们要清楚布地奈德到底是什么，它属于糖皮质激素，跟我们印象里面的那种打针激素、吃激素药片不一样，它大多时候是局部用药，比如你的吸入直接喷到你的气管里面去，治疗哮喘、慢阻肺，还有鼻喷剂喷在鼻子里面，治疗过敏性鼻炎、鼻息肉。因为它是局部用药，药物主要在局部发挥作用，进入全身血液循环很少，这也是它相对安全的一个关键。那么长期用药到底有没有副作用？我们分为两类来说。首先，局部副作用，也就是药物首先在你这个部位出现局部反应，这是最常见的，也是最容易预防的。比如吸入剂的朋友可能会觉得嗓子干、声音哑，严重一点的可能在口腔啊、喉咙里面长白色的小斑块，这其实是霉菌感染。为什么会这样？因为吸入剂喷出来的药一部分会粘在你的口腔、喉咙黏膜，如果你没有及时把它清理，可能会刺激你的黏膜，还会给霉菌的生长提供条件。但是不要慌，这些副作用特别好预防。你每次吸完之后一定要用清水漱口，把口腔和喉咙里面残留的药物冲掉，再把水吐掉，不要吞。坚持这么做，90%以上的局部副作用都能避免。如果已经觉得嗓子哑，也可以跟医生说，可能是你的用药姿势不对，调整一下喷药的角度，或者使用储物罐，也可以减少药物在你喉咙上面的附着。再说说鼻喷剂局部副作用，比如喷完鼻子感觉有点干、有点痒，偶尔还感觉流鼻血，这是因为药物会刺激你的鼻腔黏膜，尤其是喷的时候对着鼻中隔，也就是鼻子中间喷，更容易损伤黏膜。所以使用鼻喷剂的时候一定要对着两侧来喷，不要对着中间。喷完之后可以轻轻的把鼻子捏一捏，让这个药均匀分布。平时也可以用生理盐水洗鼻子，保持鼻腔的湿润，这样可以减少干燥和出血的情况。接下来就是第二点，大家比较担心的全身副作用，就是药物进入全身之后引发的全身不良反应。这里必须先划重点，如果是按医生的要求规范使用，比如吸入剂或者鼻喷剂，长期下来出现全身副作用的概率非常低。只有在不规范用药的情况下，比如自己偷偷加量，用的时间很长，或者本身对激素很敏感，才可能出现问题。常见的全身副作用有哪些？比如长期大剂量的使用可能会影响钙的吸收，对骨骼不好，尤其是老年人可能会增加骨质疏松。少数人可能有血糖升高，特别是本身就有糖尿病，还有极少见的可能会影响肾上腺的功能，就是自己身体分泌激素的器官。但是这些不一定会发生，而且医生在开药的时候早就把这些风险考虑进去了。比如给老年人开吸入剂一定要定期复查骨密度，必要的时候补钙。给小孩子用要严格控制剂量，避免影响生长发育。给血糖高的人用药会提醒监测血糖，所以只要跟着医生的节奏，全身副作用的风险很低。说到这里，可能有人会问，既然有副作用风险，医生为啥会让我长期用？其实这是权衡利与弊。你想，哮喘患者如果不用吸入激素这一类的药物，哮喘很容易急性发作，一旦发作喘不上气，进医院甚至有生命危险。慢性鼻炎患者长期不用药，鼻塞呀、打喷嚏、流鼻涕，天天折磨人，还有可能引发鼻窦炎、中耳炎，影响睡眠、工作。所以相比这些病情失控的风险，规范使用的副作用其实要小得多。就像我们开车系安全带，虽然安全带戴起来有点紧不舒服，但是可以防止更大的安全隐患。布地奈德就是控制这些慢性病的安全带。最后我跟大家提3个使用建议，帮助大家更安全的使用吸入激素。第一，千万不要自己改剂量或者停药，有些朋友觉得自己舒服了就不喷了，或者症状重了就继续加量，这些都是有风险。第二，一定要学会正确用药，不管是吸入剂还是喷鼻子的药物，用法不对，效果都会打折扣，副作用还会增加。第3点，一定要定期复查，一般建议使用布地奈德的朋友每3到6个月复诊一次，让医生看看病情控制怎么样，要不要调整剂量，同时也能检查一下有没有出现副作用，及时调药。希望今天的视频可以帮助大家，也祝各位朋友可以健健康康，把身体调好，舒心过好每一天。